2024，甘肃省天水，天空发出异响，接下来请仔细听，并于下方留言讨论。那不是正常的鸟，我觉得有可能是那种他们。而且这也不是鸟会发出的声音，哦，不像鸟发出来的声音，很像机械声音。对对，很像机械的声音。很神奇。这怎么可能会有这声音？是吧？对，我想说奇怪，怎么会那么吵？等它飞过来的时候，声音会越来越近，对不对？它飞的时候声音那么大，还是这是什么现象啊？我这样显得我很悲伤。那不是鸽子吗？那为什么声音会这样子？还是那个是机械鸟？懂的都懂。哎，搞不好真的是机械鸟。哎，好像只有一只哎。哦，混在里面是不是？对。是不是那只黑的是假的？这么绝吗？这么刺激哦！就军工啊，会不会？我觉得只有一只有声音哎。我觉得都有声音。一群的、哦。这个好像只有平常只有那种螺旋桨或是才有这种声音。